该要想办法离开同温层。过去就曾公开呼吁国民党改革问题，新北市现任议员宋宇珍13号宣布退党，盼国民党积极改革。跳船离去的不止一位。更期待看到的是一个强而有力的在野党，不管在中央或地方，就是不要有太多的权位的盘算。曾经争取蓝营新竹市长提名的现任市议员李国章，也在今年2月退出国民党。还有前高雄市议员朱挺瑜，也以狗吠火车10多年也是会累的为注解，抛出退党声明书。国民党跟现在的年轻人就是差距越来越大，不知道他们何时才会愿意倾听一些年轻人的声音，而不是都很固步自封。朱主席上任4个多月以来，我们看到有很多人脱离了国民党去别党服务，也要呼吁朱主席，在这么不公平的状态下面，是不是会造就更多人来离开国民党？眼看过去的同党同志，如今纷纷以理念不合为由，选择或考虑跟国民党说拜拜，甚至有的带枪投靠其他阵营。可能就是这些人觉得国民党挂国民党籍，可能对他选举比较不好吧。国民党要检讨啦。这一些拥有地方实力的人表态要离开，甚至表达对于党中央的一个失望。我认为，当然是对朱立伦的现在领导的国民党党中央来讲，是投下一个极大的不信任票。朱立伦带领的国民党2022年还没进入选举，从北到南已经出现止不住跳船潮，基层浓浓不信任，也给蓝营2022年底选战布局重重一击。三立黄大冯驻军台北报道。